a thing. Ready? Fish move out of the way when you get close to them. 通称来说叫做泡沫。那怎么看这个中国股市哈？我觉得是这样子，就短期来讲，要崩盘的可能性，我觉得不太高。那不太高，我的判断很简单，因为包含这个中共的现在的货币政策，还有非常多可以运用的空间，包含它的存款准备金率现在。